那个就是佛顶龙啊，就是顶楼上有一个莲没有，花里边。我给你发的是半截。半截就是里边，我看了半截，我就知道它整个楼也走，它的内容，它的涵盖的面，就是，它不是也可以那样子说，但是，它真的不是击溃，它不是一种抗衡的较量。就是佛打被这个顶楼上的化身佛说的咒语，他的能量，他可以说，如果是一层破败，可能更好一点，因为他也有破败跟击溃是两码事，就是破败自己会散掉，但是击溃是你在抗衡他，就是跟他打。可能是他的修正功夫还不如师父高。不是这样的，就是他属于天道的正人，天道的正人。但是我持过楞严咒，我后来在持楞严咒的时候。但这样很有力量，但是呢，你不注意抗衡有些境界，你就有些境界你抗衡不了。如果比你正量高的，你就失败了，这个楞严咒就不起作用。但是他楞严是他是空性的东西，就一切到了这个，就像他是银河系的中心，万法子仅进入这个，就一下子就被他。没有进出，要就是你不可修，要不你再修改一下，不可修改。佛说的楞严咒已经可好了，不可以，不用译，知道。如果是说一定想只知道他的意思，一定要知道大佛顶首楞严咒，它涵盖的是空性的正量，就是这是法身佛的正量，这是法身佛，只有就是成道之人，他才可以这块有化身佛，才会他学说楞严是咒，就是因为他是通过破相来破一切咒的，他不是说跟你打仗。比如他是破相，就是说破尽一切相，所以他是破相的。所以从你看他在这儿，从人的修道来说，你修到这个梵顶楼，这叫知道吧？麦楼里边，他已经在虚空里边了，他离开身体了，身体所有的一切，所有的相全破完了以后，他才能在这儿说出这个咒，知道？所以任何三界六道、欲界三界六道的任何东西，没办法跟这一块这个咒抗衡嘛。就是它全在它相里边嘛，剩下的全在相里边。就是《金刚经》说的，破尽一切相以后，一切相都被它击败。破尽一切相，那天魔也是相，佛甚至佛相也是个相。就算你登地菩萨，比如师地菩萨、等觉菩萨，你能示现佛像啊？等觉菩萨功德不圆满，他示现佛像，他示现了佛像坐在这儿，你都能击败他，就是你都能拿这个楞严咒把它破尽啊，因为他不到这个正量。他示现个佛像跟示现个魔像，但是他的功德只要不圆满，他都在他的破相里边。楞严神咒是最后破尽所有相，他起的作用，所以他厉害。我知道你的意思，但您说的那是最高的正量，但我觉得就是楞严咒就是最高级的。我知道，就是目前现在这种状态，我觉得这个东西其实还是不可用。这个目前这种状态已经超越了你们的，不是可以拿这个能够击溃的。不是你刚才那种，你那个译文能够击溃的，只能引起战争，只能引起更强烈的损害、损伤，不可以的。然后，就算因为楞严咒它不仅破天魔外道的，就算是阿罗汉的、登地菩萨的咒语全部破，就算释地菩萨的咒，它照样能破，它照样破掉，就没有东西能够给它，就是它已经是那个空了。就是在这儿，这个正量只能是在天道，它的意味只是在天道，所以护法神意里的正量就是这个译出来的意味。这与正量跟神通没关系，是理解。你懂得楞严经，你才懂楞严咒。你把楞严经读完读懂了，你才知道楞严咒说啥。不是看着有咒语你就去破译的。自动破掉，他不是佛跟他抗衡，佛没有杀，没有不会杀你，所有的妖魔鬼怪那些咒语，佛不会杀，不会又是什么杀掉啊，击败你啊什么，没有这种任何这种语气也没有。当你碰到他的时候，自动击碎；碰到他的时候，自动破败，就是就像鸡蛋碰到了金刚，就是鸡蛋就像微尘碰到了金刚，自动散开，所有的东西一进入这个咒就自动化解。只是我们现在达不到了，共业有时候没办法。那些共业就是为什么这个有时候大家觉得不起作用，就是第一是我们该受，你难道不该受吗？有些东西该受，共业就是该受。
做的太多了。我吃那个就是咱们那个普通的楞严咒一点感觉都没，一点反应都没。我吃这个效果对吧？但是你这样，你吃。不过我觉得，我知道，肯定你觉得这个东西没有悲心了，肯定是、那个。哦，不是啊，你这样吃，你会抗衡的更厉害，你会知道你会最后结果是什么，你试试，你看谁厉害？这不是打仗而已吗？看你败还是他败而已，是吧？你可以吃这个，这个我觉得挺正能量的，但是就是正能量跟邪的打仗呗，你这就是只是挑动战争，你就跟他打呗。你最后要么你生，要么他生啊，这个咒可以吃啊，要么你，但是这不是楞严咒，啊，我告诉你，但是他这个借用了咒语，他这样吃也没，你喜欢你就吃，但是你搞不定的时候，你不用说啊，咒语不起作用，是他意的有问题，反正有你在，他意的有问题，我也搞不定，有时候你败的惨败了，我咋搞定，是不是？你好歹的留个全尸回来，留个胳膊腿儿，留个你惨败了，最后让人家连骨头都吞了，我咋救你啊？是不是？不是说的那么难听，是。对，我知道。就那么残忍，我告诉你。这个他东西挺好啊，有挺正能量的嘛，啊、挺威武的。然后他还有就是我挺威武的，怎么会击败了？我以前还吃过他还有其他的咒语，但是我知道你会用这个东西。挺好的嘛，就是金刚啊护法他这样吃嘛，但是现在显然有些东西你击不掉供应嘛，你无法击退供应，慈悲可以啊，供应是慈悲用来用慈悲来转，就是法力不行，这是法力的，他这是法力，你转不了的，你可以打败他，你能打败洪水吗？我觉得洪水来是必然，那是众生的幻境，众生共业的幻境，你能击退洪水吗？你可以打败天魔，你能击退洪水吗？洪水又不是天魔搞出来，需要警告这些事情，没有这些事情，人们永远不会去敬畏佛法，去众生就算你洪水全淹没了，众生会觉得这是自己的罪业吗？会忏悔吗？会反省吗？不会的，惩罚不足以拯救众生，你知道吗？众生必须智慧圆满，就是众生是必须不断的说，不断让他醒来，你才能他才知道哦，我做的那些是导致了这个幻境。你只是用洪水、用这些幻境、用这些地狱来去惩罚众生，众生就是苦死，他也不知道什么发生了，他不知道，你知道，他不知道自己做什么，所以就笑了。告给他也不相信，他需要自己觉醒，需要醒来。需要你用慈悲，需要你先爱着，需要去护持着，用慈悲心去面对，然后慢慢的去告诉他，把他救度出来，因为他不知道自己做什么，你要把他告诉他，让他醒过来才知道。那佛本来就说三界本来就是火灾，对不对？但是这句话说了多少遍，有人听吗？没人听。三界是火灾，大家三界是指是哪三界？大家谁知道呢？但是人道只经历名利情吗？是不是名利情是火灾？你也不配呀、啊，你也喜欢呀、啊，你不也喜欢名利情吗？我你不喜欢、啊？我喜欢，但我就是我来这个。你也没出啊？你拿三界火灾做好事呢？你看你已经烧疼了，你都不出，是吧？越疼越抓得紧，因为疼了不甘心，越抓得紧。人类太痛了，已经痛得麻木了。不知道，没有，太痛了已经。人类需要疗养。我最需要疗养。真的，最需要疗养。对对，你需要疗养吗？这不现在你在疗养吗？很多人还没疗养呢，没地方疗养，还在生死边界游荡呢。你算有福报了，在这疗养。大家同在太阳下，同在阳光下，同在一个公司，同在一个禅堂吃饭，同在一个大院住，怎么差别这么大？感受这么大呢？是吧？我们吃住行几乎都在一起，大家拱在一起，为什么觉受这么大呢？我们也要忏悔一下吧。我说你的意思是我的火爆太大了？哎，每个人真的是，每个人也有各业的嘛，共业是一个方面，各业也是。那谁知道我们生生世世做过啥呢？生生世世，我觉得只要是我被你这么一说，真的所有的什么，我就不是，
成黑的了，是吧？我真的说不出来，什么都冤死了，什么都不敢说。你没有个业。对，我一直在承担共业。哦，没有个业，你一直在承担共业。对呀、啊。嗯，看出来了，我的众生很感恩你，你看你在这儿疗养。